所以伫属灵的精神的中间，上帝嘛小说咱全副的军装，互咱穿咧，会使拍败一切恶者的攻击。哈利路亚！所以美门代表着咱伫属灵的精神中，咱是得胜的。对你别人讲，伫属灵的精神，咱是得胜的。所以咱无惊赢，但是咱无漠视，咱无讲哦，无撒旦魔鬼，绝对有撒旦魔鬼，有撒旦魔鬼，有灵的代志。所以有邪有黑暗的权势，嘛有圣神，圣神绝对赢过黑暗的权势。哈利路亚！但是袂使否定迄个黑暗的权势的存在，因有存在，但是已经互耶稣基督打败啊！哈利路亚！所以我靠上帝得胜到有村，得胜到有村。牧师有人邀请我去教会，去厝里要做赶鬼，所以阮就去到厝里做赶鬼，拢用叫叫，伊暗时会听到鬼的声音，啊，佮看见鬼啊，即个魔神啊，所以足惊的。邀请牧师去，阮就打做到家庭洁净的祈祷，祈祷了，他讲你爱靠着上帝有信心哦，伊讲好。结果服侍了后，转来哦，佮敲电话头讲牧师，即摆是出去也对啦，但是拢伫窗仔门遐行来行去呢。我讲窗仔门不要紧啦，已经出去啊啦。圣经写讲爱勿要用坚固的信心抵挡他，他就必逃跑了啦。爱搁他多做迄个，他抵挡啦，爱他动啦，伊就走啊啦。伊上惊，伊若知影讲你搁会惊哦，伊就搁问入来啊。所以你袂使惊，爱勇敢。我有耶稣，我得胜到有村。哈利路亚，阿门。所以咱已经有一个美门，就是恢复伫属灵的精神顶面，咱确实上帝甲咱三个伫咧，咱得胜到有村。对你边人讲，咱得胜到有村。阿门，阿门，阿门。第九是东门，东门，这个门是面对着圣殿的。这个东门就是耶稣基督有一日要转来时，伊就是要对东门入来，所以是东边的门入来。所以东门代表着咱的生命爱备办，爱有一个备办，主一天会搁转来。所以当主要转来时阵，咱咧讲末日的时刻。末日的时刻，咱拢讲，有人会甲咱讲，什么时阵是末日？什么时阵是末日？什么时阵是末日？主讲你免烦恼末日，因为连我都毋知，只有上帝知。但是恁拄着末日这代志的时，恁有一个态度，爱谨慎，爱警醒，下面。所以咱做任何代志，谨慎警醒，就是咧备办迄个耶稣基督咱的主的来到。恁若为着主来活，腓立比书1章第21节讲，我活是基督，死就利益。你为着主来活，当咱的主过来的时阵，伊讲哇，我的囝，哦，你是尽忠的奴仆哦，哦，你甲我做伙管理迄个搁较大的城，要赏赐互你来管理。你伫小事中心，我就大的事赏赐互你。哈利路亚！所以东门代表着主耶稣基督搁要来，嘛代表着迄个末日的日，嘛代表着咱有一个备办，爱谨慎，爱警醒。伫生命每一个时刻爱谨慎警醒。阿门。第10，哈米佛甲门，哈米佛甲伫即个所在就是来检查，来即个所在来检查。所以哈米佛甲门是到尾啊，咱亲像咱咧讲末后的审判。哈米佛甲门就是来即个所在来检查的意思。咱将来死去了后，拢会接受上帝的审判，所以咱来警醒，咱来常常甲上帝亲密。啊，这就是哈米佛甲门咧讲着迄个幕后的审判。兄弟姊妹，叶光明牧师伫伊的叫做信仰的根基有6本册，特别伫死后的审判的这件事顶面，互咱所有兄弟姊妹要讲一个好消息。伊讲所有属于耶稣的信徒，相信耶稣的信徒，死后是得奖赏。所以，迄个审判是预备得奖赏。哈利路亚！对你边讲，你未来是得奖赏的。上帝要大大祝福你。哈利路亚！所以你要有一个态度，咱咧往美好迈进。有美好的未来，上帝已经甲咱备办。无论我活咧，我死咧，拢有上帝恩典。所以保罗讲，我若是死去是有利益，我是基督，死就有利益。因为我真爱甲上帝做伙，甲主做伙，所以我若是离开这个世间，我就在常常甲主做伙是好的无比。但是如果上帝若留我伫世上，绝对有美好的事要成就。哈利路亚！奉耶稣基督名宣告，所以兄弟姊妹，有美好的事要成就伫你的身上，因为你搁活咧。上帝讲你活咧，就是有美好的事要通过你，要成就伫你的身上。哈利路亚！所以万事到头来，要听上帝。得到利益，后世再好讨。对你边人讲，你是听上帝的人，上帝要大大祝福你。所以咱的教会安尼咧去做，咱的教会安尼咧去做，咱的教会幕后的荣耀一定胜过先前的荣耀。咱的性命幕后的荣耀也会胜过先前的荣耀。
咱的家庭幕后的荣耀也会胜过先前的荣耀。哈利路亚！咱绝对有荣上加荣的未来。对你边讲，咱有荣上加荣的未来。所以兄弟姊妹，咱做伙来去做，互咱的教会伫上帝手中愈来愈坚固，愈来愈兴旺。然后伫这个坚固中间，牧师要邀请咱所有属灵的原则。上帝讲，咱的教会是上帝的殿。对你边讲，咱的教会就是上帝的殿。圣经写讲，圣殿，我的殿，主讲我的殿是安怎？是基督的殿。所以基督的火绝对会点倒，基督的火绝对会点倒。城市福音长老教会对2007年开始，阮已经开始，阮伫今年10月受到中会允准，已经升过东会，所以有一个突破。到阮伫今年底，阮有甲阮的学生有一个目标，1000人的认领，1000人，每一个人拢爱认领10个到15个，朋友、亲人、同学、同事，爱去认领。所以，阮预计要有1000人的认领，1000人的认领，伊若未来有10个人留伫教会，安尼毋知偌好。这是属灵原则。咱若认领，附上祷告，就能看见突破。哈利路亚！所以咱来看一个影片，是城市复兴教会伊个祷告的一个影片。祷告是属于肌肉的健身法，祷告是属灵的呼吸，让我们氧气十足。祷告能恢复你的梦想，实现你的命令。当我们祷告，我们的声音就能够直达天听，得着神的应许，而心中的渴望就能够实现。让我们一起祷告，看见转化，使神的荣耀降临，进入城市复兴的时刻。当上帝呼召牧师开始做开拓的事工的时阵，迄当阵我嘛毋知影要安怎开始做，只有甲上帝讲：主，你引带我，你呼召我，你绝对会使引带我。所以，阮就开始伫校园建立着小组，开始起做教会。迄当阵开始要聚会时，嘛毋知影讲会伫台北火车头，就祈祷。祈祷时，上帝我看伫台北火车头，所以我就想讲，可能是台北火车头的周围，所以我拢去周围找所在要聚会。但是每一遍去到相关的即个所在，拢感觉无感动。我就搁等去祈祷到尾后，上帝有一个轻轻的声对我讲，就是台北火车站。我想讲主啊，台北火车头是国家机关呢，
迄是台湾省铁路管理局呢，迄国家机关哪会使我恁入去啦？所以我就去伊个台湾铁路局的网络的网站去看讲因的出租的一个过程。结果下载伊的公告，出租公告时，伊有一寡原则，比如会议啦、开会啦，这会使。所以迄当中，我拢伫校园接触这学生。有一日，阮准备要去走以前，我就甲惠民牧师问，所以真正太太是咱的帮站，爱洗耳恭听，听伊的话。我甲惠民牧师讲即摆咱若要走台北火车站咱可能包装啦，咱就讲咱是小组训练、训练会、开会、训练会安尼啦。惠民牧师讲神说是教会就是教会，哇，那就是教会。所以我就知影，伊就讲安尼尔个简单，安尼就讲好，我去就是租就是教会。所以要去的时候，就伫台北过桥头楼骹咧说啦，淡仔行。我讲主啊，这个是耶利哥城呢，咱要去加南地耶利哥城安尼啦，结果咧行时伫遐伫行，我迄工行13年啦。咱亲像迄个要去加南地7工人7工行13年，我1工就来行13年就对啊。啊，咧行我本来看讲这脚掌所到之地归耶和华为圣，这是耶利哥城。但是一边行，行到尾上帝有一个感动起来，伊讲这毋是耶利哥城，这是圣殿啊。为什么台北火车头是圣殿？台北火车头伊拄好有12个门，东一门、东二门、东三门，南一门、南二门、南三门，北一门、北二门、北三门，西一门、西二门、西三门，拄好12个门。哈利路亚！我甲主讲，主有一工你会对东平转来呢，我要来东平接你啦。我的入口讲伫东二门啦，所以你对东二门入去。入去的时候，我身躯有一张牧师证，我拢台铁的员工负责沉醉员工讲我是张瑞贤张牧师。牧师是我来参观会议室要租场地做教会啦。是租场地做教会，好，牧师往这边走。哇，太顺了吧！真的，所以我尾仔我就签约的时候，这个台北火车站的工作人员就甲阮讲，伊讲牧师，差不多来台北火车头租场地。办活动的教会介多，亲像恁安尼长租做教会，恁第一个啦，哈利路亚！所以阮就伫遐开始伫遐聚会，逐礼拜拜五伫遐聚会。最近上帝阮有一个恩典，一个新的开始。阮即摆已经伫金站租着一个办公室，所以阮的后边的办公室会伫金站12楼，阮有一个 office。迄个所在做阮做礼拜小组祈祷的所在，佮办公的所在，哈利路亚！所以我台湾的学生讲，神呢量给我们的不只有台北火车站，还有金站呐 ，Amen。台北火车站、金站呐，安尼啦，哈利路亚，用普向咱的上帝啊。所以咱若祈祷，你要看去上帝引带，上帝带领，超出你所想所求。所以腓立比书4章第7节讲，你应该将你一切重担挂落来放的来祈祷，来追求上帝。上帝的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享受你的平安。出人意外的平安啦！什么叫做出人意外？你料想袂到的平安，不是你料想袂到的意外，是你料想袂到的平安、喜乐、福气，要长长足足、丰丰富富，祝福伫咱所有兄弟姊妹身上。所以兄弟姊妹，咱做伙来起做，做伙来祈祷，互咱的教会成做复兴的教会，互咱的教会成做勇壮的教会，互咱的教会成做培正的教会，互咱的教会成做得人如意的教会。互上帝、互耶稣的心来满足，安尼好唔好？咱用菩萨学咱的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